啊，我们上节课说到了庚辰戌巳白煞金，说一个代表矿山，另一个代表宝石，实际上说的不够准确。那么这个是在海里出来的啊，海中金啊，那么壬寅癸卯是金帛金啊，然后再就到了陆地啊。这个甲午乙未呀，今天我们讲这个叫杀中星，这个更像是矿山一个矿石。那这个呢，就像海底的，比如说勘探出来的重金属啊，这个具体的这个呢，就是形似就是金属油了。这个阴的东西永远是物质有形的，那么阳的呢，它是一个空间。有人觉得它什么都不是的，实际上纳音从的就是阳的，阳的更重要。你没有这个甲午，没有这个矿山，哪来的这个乙未矿？啊，有些人只看小的，只看眼前的，现在人都普遍如此啊。那么先不说这个，庚辰辛巳完了生这个壬子癸亥，癸丑。哎，这东西太多啊，容易乱。那么他生的是桑托木啊，为什么是吧？我们再说这个啊，上节课说到的是甲辰啊，乙巳啊，佛灯火也叫富灯火啊，这个被盖住的一个保护好的一个灯，也叫灯芯火。这个我们提到的时候就会说啊，有的叫法真的不太一样，所以说有些人就搞不懂了啊，实际上它大体意象一定是没错的。那么说完了这个，甲午乙未呢，它又生什么呢？壬寅癸卯是吧？那天干就是退一位，刚好我们前面说了这个甲子乙丑海中金啊，然后。这样转，又转到甲辰啊，天干说了一圈了，它这个是一个新的开始，也代表下一个的，这个结束啊，这个甲乙啊，还是有情共生的啊，它有头有尾啊，这个就纳音啊，非常有意思，它这个自然的循环，它总是有衔接的。那么这个就退一位，我们不会记的就会记了啊，这壬寅癸卯。啊，这个更完了就到这儿，我们前面口诀也讲了，到这儿大家慢慢的都熟悉了，再加上意象，啊，学这个纳音呢，一定要对这个天地自然的一些物候现象啊，都比较明晰，它可以从各种类象啊，我们只是脑子还不够开窍啊，绝对这个。要脑洞大开啊，才行，才能学好这些东西。壬寅癸卯呢，就是真正的这个钱了啊，money。癸卯就人民币，壬寅呢，你可以说装钱的东西是吧？那个押运车等等，正好寅它也是一个。这个马位嘛，你可以这么理解啊，镖局镖头，那也可以是其他的金帛金呢，我们议会它是一个镀金，是吧？你可以是这个是镀出来的金，那个呢就是一个比如说一个金块儿啊，那这个就是金条，这个就是人民币代替的啊，这个一个替代品。啊，一个纸片儿，人物嘛，都可以。你凡是你能想的，那癸呢再退一位，就又变成了庚戌辛亥，这个叫拆串金，也就是首饰金。那这个就是一个是宝箱，一个是首饰对吧？当然有其他的理解啊，你比如说这个庚戌辛亥啊，这还代表计算机。代表软件也可以不在这个纳音之内，大家尽可能的去展开你自己。